大家好，我是绵绵羊。今天我要和大家分享一个关于人性和正义的经典之作《杀死一只知更鸟》。这本书的作者是哈珀里，他是美国文学界的重要人物。《杀死一只知更鸟》是他唯一的长篇小说，但他在文学史上留下了深刻的印记。首先，让我们了解一下这本书的背景。故事发生在上个世纪的美国南部，这个时代正值种族分歧和社会不公的时期。小说的主人公是斯科特·芬奇，一个聪明好奇的小女孩，和她的父亲阿迪克斯·芬奇，一位勇敢正直的律师。故事以斯科特回忆自己童年时的经历为线索，探索了他们家庭、邻居和整个社会的故事。在书中有一个神秘的人物布尔拉德利，也称为毒，他一直待在家里，引发了镇上的各种传闻。布尔的形象象征了社会中的被忽视者和被孤立者。小镇上的一系列事件揭示了人们的偏见、恶意以及对于不同的排斥。通过斯科特的视角，我们可以看到社会中的黑暗面，同时也感受到对正义和善良的追求。这本书不仅仅是一个故事，更是对于人性的深刻探讨。它引发了关于种族平等、正义、宽容和人性善恶的思考。通过书中的故事，我们看到了儿童的纯真眼神和成人的世故心思，看到了勇敢捍卫正义的人和被冷漠漠视的人。杀死一只知更鸟在当时的社会背景下引发了广泛的讨论，甚至被改编成了电影。这本书因其深刻的主题和引人入胜的故事而广受欢迎，获得了普利策奖等多个奖项。那么为什么要读这本书呢？读《杀死一只知更鸟》，你会穿越时光，进入美国南部的小镇，感受那个时代的氛围和人们的情感。你会跟随斯科特的视角思考正义、种族和善恶。这本书不仅是一次心灵的启迪，更是一次对人性的深刻思考。如果你想深入探索人性，了解社会的善与恶，那就赶紧阅读《杀死一只知更鸟》吧。同时，如果你觉得这篇文章有帮助，不妨点个赞并分享给更多人，一起来探索这个充满智慧和温暖的世界吧。咩咩羊期待与你一起分享更多精彩内容。